米饭一口没吃，米饭不干烫了，鸡腿剩一个，这个苞米啥都吃了，这个豆角啥的这个就给扔掉了，这个垫底吧，搁这底下吧。时间有点不赶趟了，不能再磨蹭了。就了，就这样了。这里边，因为楼下他们盯着呢，楼下。抓紧时间，时间到了。我的钥匙挂在腰间。这两个花，OK， 眼镜，地上掉了一个玉米粒儿。今天忘了带水瓶了，所以就得不能清理牙齿了。匆忙下楼，回到工作岗位上。